而且我感觉欧娜可以一会儿来一波直接闪现税后排啊，还有金身可以操作一波。我有正面想老李，哎、Faker, 大招铁男不在，老李被拆了，Faker要被秒了啊！你还找到一波 Faker 的机会，哇，这波站在这儿、啊、Faker 没闪，被羊撞飞了，这波又要出事了。精灵球逼了一下，想深追吗？不太好追，但只死了一个，只死了一个飞机，追不了。铁男推得很慢，算了。哎，回上铁带过去，哎，大招强制位移带过来了，欧娜没闪没金身、啊，哇，超大赏金，又天使给拿了，干嘛呢？神剧也踢牌龙了，什么情况？不是我，实话兄弟，中单没复活，这个核桃蟹敢吃啊？欧娜也干了，也干了，也干了，配子一千杀，最快的一千杀，最快，对，他是最快的一千杀，就是他最少效力。对 LCK 最快了，正面想来先开，勾到撞撞两个，哎 ，Faker 把 W 了 ，Faker 被稍微切了，我的 Faker 死了 ，T1 要记了，宙斯也要扛不住了，宙斯乖，勉强在夺回绝境里面，关了个羊，打李汉斯，欧娜怎么冲？欧娜被 R 了一下，欧娜有金身，有金身，但是古玛还在输出，但超位血量是满的，古玛也不是对手。配子也一直在 A， 向前再接一波线。其他人赶到河道。W 上去了，他交了 W， 他这个 W 上去没道理的，他这个 W 上去一点道理没有。就是因为他交了 W， 所以真迹的人去 all in 他了。就我看到一个飞机飞过来，所有射手直接转头去秒 Faker。你真的拖这种究极老后期啊，这塞纳。很夸张的呀，这英雄这样了，现在手机很长了呀，一直在点。这个位置我过来，被瞬间死了，之前被收回来。啊，这么大优势要被翻了。我狙一下，这把好像没了，这把应该没了。我操，成也老李，败也老李啊，兄弟。有点色情了。两条男爵拿完以后不会玩了，希望本来优势给了几波大的大呀，本来优势莽大呀，一波一波全送啊，哇，这把 T1 真的这被翻有点色了，我操，这能被我来撞 Faker， Faker 是没闪的，这边要死了， Faker 倒了，哦，别走啊，没闪现有点装逼被拿下了，还是不够谨慎的啊，这个交闪现还被掰，奎德利的优先级太高，又掉了一个点，玩的都碎了，这莉莉亚大招把自己的人现实弄碎着了，关键龙魂团欧娜又掉了，兄弟的配置一千杀，第一波打完之飞克倒了以后节奏直接乱掉了，这莉莉亚想偷一个河蟹，觉得这一场有闪是随时可以溜的，好铁皮人得关人，那飞机过来，飞机飞过来要走，完了，飞机倒了，这波团战又要出事了，这怎么 W 上去了呢？胡闹啊，简直是！这莉莉亚在里面打得还不错，有金身的拖住了，我把预期的输出还是挺爆炸的，但处理回到的时间太久了，完了，视野还被粘住，跑不掉了，莉莉亚赶紧去断线，大龙没了，这教养最有权的往上面拉，完了这里是自信重娃，直接闪，直接飞到脸上去想跟乔伟直接开换，觉得自己打一定是打得过的，但大脑袋其实没有中，导致后面输出根本拼不过。教养，完了，奥恩这边已经开始有劲儿了，被秒了，直接，宙斯直接被秒杀了，哦，掉了，这也翻了，飞爽来着吧？说啥呢？这把你飞爽呢？别说了，弹幕刷波飞吧，再别说，太想输出了，你知道吗？这种就是太想输出，太想赢了。打到飞机 W 用掉，撞飞机，飞机没有闪，飞机要先死。Faker 这个位置也给了一个机会，铁男也没来，铁男没有 TP 的。149层侧面这里闪过来被掰到了，奎桑提的机制再次触发，先闪，但是我先掰你再闪没用。弟弟牙也死了。突然来自 T1 的一波失误暴毙，中野连续阵亡。要抢下波线，这个地方先叫羊，撞到两个前排，飞机侧面滑上来了之后，叫完闪可能要被泽利推死了。完了 ，Faker 又给了正面的铁男框完之后一打一，血量很低，莉莉亚睡得不错，能不能杀掉奥恩？奥恩还有一次血，奥恩先死掉，铁男也死了。
莉莉亚做出金身，泽利收掉两个头，奎桑迪也被收掉了，但是塞纳这个时候配合秋尾啊，配合泽利，两个人伤害可以拉满了。飞机侧面经常把自己玩成了刺客，然后虽然没，但是这个刺客没有行刺成功。谁在说塞纳在刮痧？塞纳打到后面就是神。羊撞起来一个铁男这个地方我再划你脸，再翻身，你没血了就没用了呀。这样都能给剑气翻盘吗？打了这么好的团战，两波致命的送，一把整场好局啊，整场好局关键团战掉点了。감당하기쉽지않아보입니다아무리젠지라고하더라며그런데역사가고르키고르키고르키얘들아고르키고르키고르키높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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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높최연소천체육했고요네안쪽으로가지고노태딱들어와어야코르키코르키앞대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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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진영밀려아그리고방안에서지금일단보내도일단보내나왔어칼리가때리긴하는데릴리아릴리아가릴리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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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근데지금남은딜러가아근데이거우리딜러가너무좋아딜러가지금좀나긴나긴해요이게구마야지구마야지최대한역전하면죽여해봐어요놈봐라어요놈봐라어어누빙요놈봐라어어어어어페이즈요놈봐라이거도제일싫어하거든요트럭이라고요놈봐라빠져라이거북17와근데불리한거완전히잘했다엄청불리한것도아니긴했지만 Boy, Faker W'd in. Oh, what? Who did he ult? Who did he ult? The Hens or what? He's gonna kill the Hens, but the 80 carries are alive. Guma's gonna have to do everything here. He can't do everything. Thank you.